干嘛？干个屁！不小心踩脏了，把篮子丢下去，下去抓了。滚！他刚才好像说我是猪。什么？哎呀，老子在吃饭饭，你叫个毛，你叫个光头！不是你的妈妈没我好吃啊。你把我的饭给偷吃吗？快把你最后的快吃，赶紧把你给打了！傻了吧？一口气说这么多话，差点把自己给憋死。有。老子今天要发财了，把你偷去吃饭，不是，要不行，要还是吃饭吧。你。来，小江，来呀！你叫吗？喵！啊，这个劲儿，没劲。啊，改天再吵吧。嗯。干嘛？小心儿！我要把他。老子现在可吃饭了。傲娇，快来，我就把小娇给你叫。我送你了，可以吧？老子错了。哎，有肉，要什么？快放！挂东珠，下马。哎呀，你是将军，是干？时空巨乳。大家好，我是狂风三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的话就点个收藏和推荐吧，也欢迎各位关注我。